这训练出来啊，这炭矿是大可怜的，你知道？搁再若讲这还搁空口，搁较早这嘛，这出入嘛人捌落迄块落啊。哎呦，咱无迄块烧啊，迄行啊，迄顶个啊，两个安尼。其实那个年代的我没办法去追溯的，但是我在看他在介绍说，这个矿坑我们以前是怎么样的一个过程。回到餐桌的时候提供了挖瓜这件事情，访谈的过程当中，聊天的过程当中，又去想到说，说野生山药还有地瓜，其实地瓜就是代表韧性，所以我把我对阿嬷的思念放进了这道料理当中。阿嬷带我们去那个矿坑，讲她的那个过去的那些台湾的人民都很认命，这件事情反映到他们吃饭上面的东西一样，就是在过年的时间可以吃到鸡，还不能吃鸡腿，要留给客人吃的。然后因为我看的那样，它就是一个3层，然后那个刻苦耐劳的精神跟客家菜等等好像有点接近，然后让它做的有点像是客家菜的那个高丽菜风也好，或者是那个白菜风的感觉。我会选择做这道汤品的原因就是想说阿嬷他们在过年过节才可以吃到肉，那我们就用布啊跟这个鸡肉去做一个结合。那汤头的部分我们就是选用柴鱼汤，就是有一点像阿嬷的人生一样，它其实是很清淡的、很平静的，可是它就是可以成就这所有东西的一个味道这样子。我们2个兄弟一开始接到溪流版的这个创作的部分呢，跟阿嬷去矿坑的时候，听到阿嬷他们在讲年轻的时候在矿工里面工作的时候，是你让我讲一句话讲，你敢知啊就敢苦，你敢知。当他每次讲这句话的时候，他是笑笑的跟我们，可是他讲出来的话是很苦，可是你在他的表情上看到是还蛮祥和的。如果没有苦过，就没有这种甜蜜。所以我当下就觉得说，我应该可以去发想做一道甜的东西，但是它又带一点点酸。这道名字可不可以它叫做阿嬷的养生丁？你们会鼓励现在下面那么多小朋友，将来长大之后做厨师吗？会。你们是4组里面唯一直接说会的讲。很缺人。我比较幸运，我的阿嬷他们都会煮料理，对，所以我常常可以吃到很多可能外面吃不到的。说孙奶公、孙奶奶、病人来跟你讲吧。对，要不然不知道你是谁？这是我们最棒的厨师，我们的partner。俊哥，他这一次跟你一起设计菜色吗？是。这个挑战的时候，我有一点点不知道怎么办，因为我不吃苦啊。真的，我希望如果真的小朋友吃到这个菜之后，会觉得每一种蔬菜都有它的好的地方。